你好，欢迎您步入包头 Web 开发课堂。这一节课的学习主题是 URL 装饰器晋级，学习如何运用 URL 装饰器来实现动态路由。主要内容有：了解动态路由基础，如何直接从动态路由中获取字符串参数、整数参数、浮点数参数、路径参数，以及运用正则表达式来匹配动态路由中的参数，和自定义过滤器来取得动态路由中的参数，并且将它转换为 Python 中指定的数据结构类型。首先，我们来了解一下什么是动态路由。动态路由就是将请求参数放入 URL 路径中，这样呢，每一次访问参数不同，所以呢 ，URL 路径表现不同，因此我们称之为动态路由。动态路由的优点是其 URL 明确直观，便于用户记录以及输入，那么用户就可以直接打开该网站中的所需要的网页。动态路由的实现方法是在装饰器的 pass 字符串参数中，使用尖括号包围的符合 Python 标志符规范的变量名。当服务器收到动态路由的 HTTP 请求时，用正则表达式来匹配 URL pass 中的参数，并将其提供给所装饰的业务函数作为参数，供回应用户或实现相关业务逻辑时使用。包头的动态路由可以直接从 URL pass 中取出参数作为字符串，还可以将其转换为指定的 Python 中的数据类型，如整数、浮点数、字符串以及其他的结构类型的数据等等。下面我们首先来看一下如何从动态路由中获取字符串参数。这里我有两个例子：第一，直接从动态路由中获取一个参数，并将呢这个字符串赋值为 name 这个变量名；形式二，从动态路由中获取两个字符串参数，分别赋给变量 name 和 id。对于这两种形式的参数，我们如何访问它呢？访问的时候就是直接使用这种形式的 URL， 然后呢将参数放到 URL 中就可以了。下面我们来看一下使用动态路由直接获取其中的字符串参数的实例。首先，我们打开基本的 Web 程序，将这个 Web 程序另存一份，修改它的文件名，供我们测试使用。我们首先定义一个动态路由。动态路由中，我们用一对尖括号包含一个变量名 name， 然后我们在其所装饰的业务函数中增加参数。我们将从动态路由中获取的这个参数直接返回给客户端的浏览器。为了调试方便，我们在 run 函数中添加相应的参数。首先我们添加 port， 让它服务的端口为80，添加 debug 为 true， 使它显示调试信息，添加 reload 为 true，使它能够在修改程序后自动重启，保存文件，启动命令提示符，进入指定的目录。
运行网站程序。我们看这个网站服务器已经启动并且运行，我们打开浏览器来访问这个地址。这个地址的名称为 hello， 后面跟上名称。假如说我们姓名用 Lily， 回车，那我们看到这就是一个访问动态路由的网址。那么此时呢，由动态路由将 name 匹配出来，并且呢赋值给 name 这个变量，进入业务函数中将 name 返回给了浏览器。那么这就是在动态路由中直接匹配字符串参数返回给一个变量，然后呢在业务函数中使用的一种方法。下面我们来看如何将动态路由中匹配的参数转换为 Python 中的数据类型。那么第一种是获取整数参数，也就是将匹配的参数转换为整型。此时只要在变量名后面跟上冒号，然后呢跟上 int 这个整型标志，就可以将其转换为整型了。那么转换为浮点型呢，和转换为整型类似，就是在这个后面跟上 float 就可以转换为浮点型。那么同时呢，还可以将匹配的参数转换为路径参数。这个路径参数呢，就是跟上冒号，后面跟上 path。下面我们具体来看一下转换为这三种类型数据的实例。首先我们来看一下如何将匹配到的参数转换为整型。首先我们定义一个装饰器，用户的 ID 号，将它的变量名命名为 UID， 转换为整型。定义业务方法，在业务方法的参数列表中将 UID 列入，给它一个默认值，我们直接返回其 UID。由于这里面是整型，所以我用百分比来进行转换。保存这个文件，我们用浏览器来进行访问。访问的地址是 UID， 假如说那你的 UID 是48，我们输入这样的 URL 地址，可以看到就是将这48取得，并且呢转换为了整型。那如果我们要让它转换为浮点型呢，我们再看转换为浮点型的实例。首先我们定义装饰器，比如说我要输入一个人的体重，它是浮点数，我们就要后面跟上冒号 float。 定义业务方法，在业务方法的参数列表中跟上变量名，直接返回从参数中取得的值。由于这里面呢取得的是浮点数，所以我们用百分F来进行转换。保存这个网站程序，我们用浏览器进行测试。
在浏览器中输入。后面，比如我们用61.1，那我们看到，此时返回到浏览器的就是61.1，后面跟零，表示呢它是一个浮点类型的返回值。下面我们再看一下，演示一个获取 pass 的实例。这个变量名我们就直接叫 pass 也是可以的。定义业务方法，将变量 pass 放入业务方法的参数列表中。直接返回从动态路由中获取的 pass 值，保存程序。用浏览器进行测试，比如我们使用的文件地址为 static test 点 jpg，那我们看到它从动态路由中获取了 static test 的 jpg，这就是文件的路径。通过以上实例，我们可以看出，利用 Bottle 这个微框架的 UI 装饰器，我们可以从动态路由中获取字符串参数、整形参数、浮点形参数以及这种特殊的文件路径的这种参数。下面我们看，利用动态路由进行正则表达式匹配，也就是匹配动态路由当中的指定的值。如果呢，它能够匹配得上，就可以直接获取其值。匹配不上呢，就会出现404错误。那么它的使用方法就是在变量名的后面跟上冒号 RE，那么 RE 呢就表示使用正则表达式来进行匹配动态路由，然后冒号后面跟上正则表达式。下面我们来看实例。这个变量名我们定义为 RET，跟上 RE 表示我用正则表达式来进行匹配。比如我们要匹配的是二进制字符串，定义业务方法，将变量名 RET 放入参数列表中，直接返回。所匹配到的值，保存这个程序，在浏览器中进行测试。好，这里面返回了一个404错误。说明刚才程序有问题。我们观察一下这个动态路由配置，这个地方少了一个尖括号。我们保存这个程序，重新进行测试。我们看到它匹配到了这个动态路由当中的1101这个二进制字符串。如果我在这里面添加一个别的字符，我们看到它匹配失败，这时候呢返回的是404错误，表示呢无法匹配这个动态路由。那么这就是利用正则表达式来匹配动态路由当中的参数。下面我们再看一下，我们可以自定义过滤器来进行动态路由的参数匹配。那么自定义过滤器呢，要按照 Bottle 所指定的方式来进行定义。我这里有一个已经定义好的。我们打开这个文件，那么这是一个可以自定义过滤器的这么一个程序。
这个过滤器的定义从第6行开始到第17行。那么我们看到过滤器里面有两个关键的函数，这个函数呢是 to Python，就是将匹配到的值把它转换为 Python 的相关的数据类型。这里面呢，我们将它转换为一个列表。然后呢，我们调用 APP 的 root 方法，这样呢就可以把这个过滤器添加，并且可以使用。对于这个添加的名称是 IDS list，所以呢，我们在直接在装饰其中使用的时候，直接使用这个名称就可以了。好，我们再运行一下这个网站程序，结束刚才的程序，运行自定义过滤器的这个程序。我们来测试一下，这个 URL 为 hello，比如我们用123，可以看出它将123进行了匹配，并且返回123。所以这里面呢，我们取得的值是一个列表，但是呢，我将它进行了处理，并且呢变成字符串，然后呢返回给客户端。那么这就是自定义的方法。本节课的作业就是根据自己网站的需求来实现动态路由及其业务函数。在结束之前，我们把上节课的作业给大家展示一下。我在上节课给大家介绍的我们实验的案例就是一个学员管理系统。首先，我们看这学员管理系统里面所有的页面，以及它的访问地址，我在这里面呢都已经设定了。然后呢，我们来看一下我所定义的业务函数以及它的路由装饰器。我们看一下，首先从包头这个框架中导入相关的内容。然后呢，定义了一个首页，就是默认主页。这个默认主页呢，具有两个路由，一个是跟，或者是跟后面跟 index 都可以访问。那么访问的结果呢，就是这个字符串，取得学员管理系统这个字符串。然后呢，我们定义了注册页面，这个注册页面呢，直接返回注册这个字符串。然后我们定义了登录页面以及添加分数的页面。这是最基本的一个程序。那么，如果我要实现相应的功能，直接在对应的这个业务函数中进行改写就可以了。这个程序我就不再进行测试了。